主料，小黄鱼，辅料，葱、姜、蒜、生抽、醋、冰糖、鸡粉、盐、面粉、料酒、酱油、开水，把小黄鱼修理干净，洗净控水，裹面粉，薄薄一层就可以，煎成金黄色出锅。葱姜蒜备好，做好开水，调料在碗里调好，酱油最好用可以提鲜的，油烧热，葱姜蒜下锅炒香，下小黄鱼翻炒几下，如果担心鱼肉散掉，也可以不用翻动。下调料，倒入开水，大火烧开后，可以尝一下汤汁，不满意可以再调一下味道，淡了放盐，咸了加糖，等等等。浇盖大火煮，时不时的晃动下锅，以免糊底。汤汁快收干时，加入少许蒸鱼豉油，更加鲜美，没有可以忽略。完成。烹饪技巧，过上面粉把鱼煎一下，鱼肉不容易分，没有鸡粉可以放鸡精，没有冰糖可以放砂糖，一定要用开水来煮，不要用冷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